美传统的汽车工业在向新能源转型的过程中出现了长期的产能和技术的断层的时候，那现在就是中国车企大杀四方的最佳时刻。高额的海外利润不仅给比亚迪提供了源源不断的现金流，更赋予了它在全球范围内进行战略腾挪的空间。印度的市场说大也大，说小也可以小。为了固化这种优势比亚迪在全球范围内也构建了属于自己的物理护城河。截止到今年上半年，泰国15万辆产能的工厂已经投产，本地化率做到 70%， 直接辐射整个东盟和右舵车的市场。这不是阿努廷又来了吗？可以说有些生意你不做，自然有人做。那巴西工厂在拉美继续稳扎稳打，而欧洲匈牙利的工厂也在今年4季度全面量产配合上自家那支拥有8艘滚装船、超过5万个标准车位运力的自营船队可以说现在在全球的物流网络也初步成型了。有了这套硬核的全球产能和物流体系作为打底，比亚迪就可以非常从容地推行它的分级风控策略。那对于欧洲、日韩这些规则相对透明成熟的市场，那就砸一些重资产那深耕本地化。对于东南亚、中东这些潜力巨大且愿意合作的新兴市场，就用产能输出带动当地的产业链升级。而对于印度这种政策极不稳定、热衷于制度性收割的市场，那就坚持用最保守的纯代理模式，绝不为了眼前几千辆的销量去冒资产被吞并的风险。其实这也是我之前说的别老觉得中企在出海就是吃亏，现在走出去的这批龙头精明强干的很，早学会了用不同维度的供给箱去应对不同地缘政治下的市场，这也是我们去构建自己的全球化必然要迈出的一步。那反观印度呢，这次的脏手无处安放，其实也是它长期产业短视必然走向穷途末路的一个缩影。印度别的事情都很灵活，唯独工业化这个路径它走得很轴，就坚定的认为只要把关税壁垒筑得足够高，只要用税务大棒把外资的利润强行留在国内，就能够倒逼出一个强大的本土产业链。他们针对进口整车的这个综合税率能超过 150%， 连散件组装的关税都在 30% 以上。但纵观全球所有后发完成工业化的国家，可以扭曲经济要素，但是不可能扭曲经济常识吧。印度向世界学习的时候这个态度主打的就是一个吃苦受累的我都不想学，你就教我有没有一本万利不用使劲的办法。于是就出现了这种高关税没有逼出任何一个像样的印度车企，反而让本土的企业在封闭的温室里越来越弱。曾经占印度新能源市场80%份额的塔塔汽车，到了25年份额直接腰斩。底层的原因就是他们还在拿着燃油车的底盘修修补补，根本没有任何原生电动平台的技术能力。今年6月甚至传出塔塔要跟咱们奇瑞合作，继续开发它的高端电动车，其实也就从侧面宣告了印度封闭式的自主研发的破产。任何一个国家想要完成高端制造业的升级，靠的绝对不可能是关税保护和税务敲诈，而是需要完整的产业链配套、高素质的产业工人和高效的统一大市场及足够安全的能源基座。这些恰恰都是印度目前最致命的短板，也不是太准确。仔细一看印度身上就没有长板，都是短板。那当他自身不具备承接能力，又拼命的用这种流氓手段驱赶外部成熟的资本时，量变积累到一定程度，就必然会引发质的崩塌。全球资本早就开始用脚投票了24年到25财年，印度境外国直接投资暴跌 96.5%， 脚踝斩。到了25年8月，甚至出现了资金净流出。今年上半年，外国投资者更是从印度股市疯狂撤资276亿美元，创下了30年来的最大撤资记录。印度引以为傲的人口红利和市场潜力，正在被他们自己亲手瓦解的信用体系一点一点反噬。这其实也给我们提供了一个极其生动的全球化博弈的样本。任何一种制度或策略，如果没有了持续利益共赢的基础，那分崩离析也就不远了。印度试图靠着打劫外资来给自家垫桌腿，短期内确实能够拿一点账面上的罚款，但长期来看，他们正在自己亲手拆掉自己融入全球现代化产业链的承重墙。而对于正在步入全球化深水区的中企来说，这就是最真实的战场。核心技术自主权是我们不被任何人拿捏的根本底气，而完善的国别风控体系和风险隔离机制，则是我们能在全球风浪中行稳致远的压舱石。现在回过头来看，比亚迪把印度这6亿罚单变成一张废纸的整个操作，你就会明白，属于中企主导的全球化的新秩序，不是靠别人施舍来的，而是靠不断的博弈和尝试换来的。企业出海它肯定有风险，并不可能全都一本万利。文泰科技、敬业钢铁、上海电气都是前车之鉴，但是
有利的条件和主动的恢复产生于再坚持一下的努力之中。道路是曲折的，但是前途一定是光明的。那我作为新任的比亚迪的车主啊，也积极的为品牌打 call，这样的产品力必然是会行稳致远的。祝大家都好运吧。